人来都来了，总得留下点什么吧。难怪李飞章一直揪着许西西不放，原来他和徐永玉有陈年夙愿。马上把所有的报道都删除，不要让更多的人再看到。尽快把这一切掩盖掉。配型。确实有很多新闻报道过，有的父母会为了自己生病的孩子而选择再生一个孩子。可安月和许西西是双胞胎啊，徐永玉他没必要放弃一个健康的孩子选择一个生病的吧。安月的妈我们去了他不太行，他才刚做完手术。天成，你快去休息吧。你们真的不用担心我，医生说我伤口恢复得很好，脑子里少了个东西，瞬间轻松了不少。说回正事啊，当时报道出来的第一时间我就进行了删除，但是我发现有另外一拨人在进行同样的操作。他不想打草惊蛇，以防我们有所防备。不过说实在的，还真是这篇报道救了我。你能查出来是谁写的吗？是李飞章，不过他目前的状况是失联的。我不确定徐永玉是不是已经对他动手了。天成，你省点力气快去休息吧。这篇报道也不用删除，不过得辛苦你们经济团队，务必将这篇报道弄得人尽皆知，让所有人都知道安月和许西西是双胞胎的存在。你是想他应该很快就会找到我这里，我们几个都一样都不安全。没错，靠我们几个的力量想要对抗徐永玉确实是有难度的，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借助舆论和公众的力量，这样才能更好地保护安月，保护我们自己。
报道上写的是周一见，说明还有后招。周一不就是明天吗？虽然不知道他还有什么招，但是周一好像许西西有场直播，不光是许西西，还有徐梦云。我觉得那篇报道八成是他和李飞章一起搞出来的，他还真是屡教不改。这次我们得好好利用一下这位徐女士。控制主系统的电脑既然不在宇渊生科，那就只有可能会在徐永玉的书房，所以我们得想办法进入许家，拿到进入权限。基地的保密性已经超过了一般实验室，应该是跟我们爸妈当年研究的项目有关。我爸车祸的原因，还有你妈妈不愿意让我们查明的真相，应该都在那里。安月，嗯，在我们进入地下基地之前，你先别乱想。大宇，你先带西西进去。好的，徐先生。先生，整个酒店都找遍了，没找到人。我又查了一下酒店的监控，发现他一早就出去了。陆静言知道我在找他们，他跟我待了这么久，了解我的行事风格，他知道已经逃不掉了。现在对于他来讲，最安全的地方就是我的眼皮子底下。您的意思是他也去了会场？你们马上回会场，加强会场的安保，如果看见陆静言，给我下狠手。什么人啊，会不会开车，烦死。许西西，我是安月。他唱歌不行，就让我顶替他假唱。出了问题都是我去解决，而我却连个名分都没有，只能在背后躲躲藏藏。还有田穗，总是利用我去帮许西西拿资源。我实在不想再这样忍气吞声下去了，我不想再做他的替身了，所以我求求你帮帮我，帮我拆穿他们两个的真面目。别怕，今天的直播就是让他们身败名裂的大好机会。陈老师，关于今天的台本，我跟西西有一些新的想法，想跟您聊一下。准备好没有？准备好了。
田穗，我已经跟你说过了，看在你的面子上，破例的让你们家徐总什么呢，在采访中呢绝口不提任何关于相关报道的问题。怎么，我做的还不够啊？这个时候你们家徐大小姐还有什么其他的要求？干脆这期节目别录。陈老师，我看您是误会我的意思了，我来找你呢是想给你爆一个大料，保你这期收视率大爆。导演，我这边好了。什么大料？比如许西西、孪生姐妹惊现新同事录制现场，豪门妇女直播认亲大团圆。真有这事儿？嗯，说说能怎么可不是今天主任可到了，是在这机遇太这个机会可是难得了。站住！抓住这女孩！你们要干嘛？敢动我一下试试？我现在就直播！给我吹！喂。大宇，他们在这附近出现了，你过去看看什么情况。好，走。一会儿别紧张，好好表现。准备直播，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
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陈欣，欢迎大家收看本期的《新同事》。今天呢，为各位隆重的介绍到了两位我们的特别嘉宾，他们就是永誉资本的创始人徐永誉先生，以及他的明星女儿，我们的许西西。大家掌声欢迎。西西你好，我们的网友啊，很早就知道你要来上我的节目。纷纷炸开了锅，都给你留了言，想要知道你近期后续会有什么样的安排，比如说会不会举办个人演唱会之类的呢？我要很抱歉地告诉各位，由于我的个人安排，我将无限期地退出演艺圈。为什么要退啊？这也太突然了，这歌手没多少时间，发展不停，发展得好好的。今天呢，也是西西暂停工作前的最后一次录制了。她的父亲徐永誉先生一直陪伴在她的身边，那么可以感受到父女俩之间的这样一个关系十分的融洽，也让我们为之动容。徐先生大概就是所有子女都期待的那种好父亲的样子。另一位女主角，西西失踪多年的双胞胎姐妹安月。爸爸，你是安月？真好，爸爸终于找到你了。李飞章已经失联了，你认为是谁在弄他？你觉得他会放过你吗？许先生，恭喜你啊，父女团聚了。西西和月月真的长得一模一样，这一看啊就知道是您的孩子。我第一次看到安月的时候也惊了一跳，尤其是他还拿出了 DNA 检测报告。节目组为了给你们惊喜，真是绞尽脑汁啊。当然，我也感到很惊喜啊。
哎，这么值得纪念的时刻，我们一起拍张合照吧。好啊。好。哎，许西西呢？嗯。先生，先生，飞布拉姆先生，要不咱俩回避一下，让二少爷去吧。许先生，可以回答我们几个问题吗？大家都知道您只有许西西一个女儿，那么站在您身边的这位安月小姐也是您的女儿吗？您对她的身世是故意隐瞒，还是说另有隐情呢？可以回答我们吗？许先生旁边的这位是许西西小姐，还是刚团聚的女儿安月啊？在之后你会如何面对他们呢？安月，她就是我的女儿。他小的时候被人恶意抱走了，这些年我也一直在追查他的下落。抱走他的那个人就是劫持许西西的那个绑匪。还好绑匪得到了他应有的下场，而安月呢也得到了两个爱他的家人。请关注这件事情的社会各界还有媒体朋友们放心，我一定会很好的对待安月，她毕竟是我的女儿，也算是这些年对她的一种补偿。哦，对了，安月呢，她的身体不好，我们一家三口好不容易团聚的，这个美好的时光是短暂的，我们不希望社会过多的关注和打扰我们，也希望大家理解。月月，跟爸爸回家了。谢谢爸爸，也谢谢各位的关心。未来的日子里，我会努力的融入这个新家。为了不让大家像今天这样奔波苦守，我决定接受刚刚节目组发出的七天生活即时直播的邀请。这样也好让大家随时看到我们一家三口的生活状态。对。先生，您今天对安月这么好，是改变主意打算认下他？认他？哼，你以为明天要开始的全程直播是为了什么？那就是为了要让安月全程生活在镜头前面，好让我没机会对他下手。既然这样，那就顺了他们的意。从明天开始，他们就能看到他们想要的父慈女孝，正好让所有的人都看看我是怎么偏心这个身体不好的女儿。至于陆谨言嘛，就让他跟着，与其让他在外头坏事，不如把他困在我的眼皮子底下。我一定会很好的对待安月，她毕竟是我的女儿，也算是这些年对她的一种补偿。哦，对了，安月呢，她的身体不好，我们一家三口好不容易团聚。她这个意思啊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安月生病了，其实他就是在为安月的消失做铺垫呢。我觉得不用太担心，等到时候安月一进许家，即时摄影组会第一时间开始直播。嗯，田穗也在看着呢，有直播在，徐永玉多少会有所顾忌。谢谢各位的关心，未来的。哎，我觉得你最近除了照顾我，就是忙安月的事儿。你跟田穗一直在原地踏步啊，这么安静，
不像你听北凡的风格呀。我不是和你约好了吗？等你出院，我说到做到啊。吃饭。我今天准备出院了，然后跟田穗表白。今天？对啊，蒋叔说我恢复的还不错。倒是你，总说让我不要放水，我当然不能让你失望啊。怎么，怕了？没有，我怎么会怕？江天成，其实我一早就知道，他的天平一直倾向于你。可我就是喜欢他。如果我们的爱情没有得到圆满，只能说我的爱还不够。所以我不会怕，我只会更努力。行，那你看看有没有时间努力吧。你要去哪告白啊？我送你。还记得这儿吗？当然了，这是我们第一次一起给田穗送花，也是约定公平竞争的地方。现在回想起当初啊，还真挺奇妙的。当时看到你自信而又坦诚的模样，别提我有多羡慕。我羡慕你可以无所顾忌地表达对他的爱意，而我因为自己身体的原因，连接受他告白的勇气都没有。现在一切都好了，我跟他之间最大的障碍也解除了。哎，你说我一会儿的告白能成功吗？会吧，他。天穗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你不是今天刚出院吗？我让丁北凡送我过来的。我有些话想跟你单独说一下。我们去那边吧。嗯。啊，对了，没什么事儿，你就先回吧。我回去的话，估计也不需要你送我。我知道，我现在来的有点不合时宜，但是我有话要对你说。我保证说完之后，我永远不会打扰你的。田穗，我喜欢你。我。你什么都不用说，可不可以听我把话说完？自从你出现了，我的生活就有了色彩。我想抓住你，我想游到你的世界去。我知道你有喜欢的人，我也不符合你的择偶标准，但是我从来没有放弃和退缩。也许我真的不知道什么叫爱情，但是我知道
你是我这辈子想陪下去的人。可能我今天说的有点多，因为我觉得，如果我这次不说，就真的没机会了。其实，曾经我确实有一套很详细的择偶标准，希望我未来的那一半温柔、高大、体贴，有目标、有上进心，最好呢还能跟我有共同的话题。总之，我的这些择偶标准，你好像都不符合。但是，我还是对你心动了。林美凡，我们试试吧。不对，等等，你刚才不是告白了吗？就没说过告白，哎，告别的。对啊，刚才江天成跟我说他要离开兰城了。你是想？你之前故意的是吧？胡说，我打一开始说的就是告别。自己听错了，好，是我听错了。手术结束了，很成功，我心里那块大石头也落下了。我打算等安月的事情结束之后，好好的环游环游世界，把我以前错失的那些大好风光全都补回来。我刚才呢，也已经提前祝他旅行愉快了。行了，那我。就不打扰你们两个了，在这当这个大电灯泡。那我送你。不用了，我说了，不需要你送。走成功进来了徐家，下一步你应该是永玉。我去书房找语言审核地下室的进入权限。我尽力帮你拖延时间。慢点啊。对，你要一直跟。现在徐永玉和安月在花园直播，你得尽快进入书房，打开电脑获取权限。天成，可以开始了。系统用户无法修改，只能先登。需要输入你两只手的掌静脉纹，输入静脉的仪器应该就在桌子底下。需要多久？大概10分钟。
月月，嗯，刚刚回到家，感觉怎么样？挺好的，我很喜欢这里。以后啊，这里就是你的家，别拘束，有什么想法就直接跟爸爸说，啊？嗯。从来没觉得这家里这么热闹。哎呀，我公司还有事，我上书房处理一下，马上就下来。My heart is aching, it is very strong.